西蒙尼，我是真看不懂瓜帅的战术。本周瓜迪奥拉接受媒体采访时主动铺料，趁西蒙尼还没有执教马竞时曾来巴萨观看自己的训练，还明确表示不喜欢巴萨的战术。而本周五西蒙尼在新闻发布会上对此事做出了解释，西蒙尼表示，我不是不喜欢瓜迪奥拉的战术风格，而是无法领会，每个人都有自己的风格，尤其是考虑到你所拥有的球员的特点，有些球队无法使用瓜迪奥拉的战术风格，而另一些球队无法使用西蒙尼的战术风格。本赛季前三轮西甲联赛，马竞只取得一胜一平一负的成绩，周六晚马竞将在主场迎战埃瓦尔。西蒙尼很重视本场比赛，目前对我来说最重要的比赛就是下一场对阵埃瓦尔，上一轮我们遭遇了艰难的失败，明天我们需要做得很好。上赛季埃瓦尔在这里踢得很聪明，我们知道这是一场艰难的比赛。马竞目前的主场是万达大都会球场，这由中国的万达集团冠名。西蒙尼认为搬到新主场对马竞有益，来到万达球场后带来了一些好事，比如我们赢得了欧联杯冠军和欧洲超级杯冠军。上赛季我们在这座球场经历过战胜阿森纳、托雷斯告别等事情，这些都会被写进历史，大家会认同这座球场。只需要时间，有多名马竞球员因为伤病缺席本轮西甲联赛，但西蒙尼并不担心。显然我们近期遭遇了挑战和困难，但别忘了我们的阵容中拥有很多球员，竞争很激烈，我们可以应对挑战，克服维托洛、卡利尼奇等球员缺席的困难。上一轮失利后我接受批评，也许我犯了错，我会尽量减少错误。欧洲超级杯我们表现很好，对巴伦西亚直到比赛最后六分钟也踢得不错，对塞尔塔我们上半场表现不错，但下半场表现糟糕。本周西甲公布了本赛季各支球队的工资帽，马竞为 2.93 亿欧元排名第三，但和巴萨、皇马差距明显。西蒙尼称，就像我们试图在足球和体育方面接近他们一样，身后的其他球队也会努力试图接近我们。我们曾在2014年赢得过西甲冠军，我不知道当时我们和其他球队的预算情况，不过从长远来看，工资帽的高低肯定会造成差异。